所以你们这几天来这里进行所谓的深入学习反观净化，要知道啊，这是非常难得非常殊胜的因缘啊，这个就是帮助我们生命能够进行所谓的净化提升，让我们的生命能够就好像来个年终大扫除，年终大扫除，把那些污垢身心灵的污垢逐渐的净化净化扫除，让我们呈现出新鲜活泼有创造力有爱心，让我们的生命的级别逐渐提升上来，让我们能够将来可以得到真正的安心真正的幸福真正的快乐，这样有什么不好？这样会不会可怕？不会所以希望大家要正确的理解啊！如果我有直接讲出你的问题，记得都是为你好，希望这个就好像看到你心灵的这个结符或是这个错误的观念运作方式，因为你看不到，好，有因缘我回馈你。但是一般人通常直接的反应就是不以为然，直接的反应就是我看错了，内心会不舒服，内心会痛苦，当然这是很正常很正常。所以我现在先跟大家打打什么？打预防针，打麻醉针哦，不是的，打疫苗。嗯，这是让大家了解，因为我知道一般人你习性会是怎么样的反弹啊。啊，如果你希望听那些美美的啦、夸赞的啦，啊，夸赞你怎么好怎么好啦，我跟你讲，那你还会继续就是要找那些心灵的迷幻药，你还是要继续找心灵的迷幻药。我是希望能够协助你把那些吸食迷幻心吸食心灵迷幻药的这种习气习性能够戒掉。你要戒掉吸食心灵的迷幻药，你的生命才会真正的醒过来，你才会看到真正的真理真正的实相。而不是说哦，看到真正的真理实相就变成很冷冰冰很冷酷，不是的。就好像一个人，你不要吸食毒品，不要吸食那些迷幻药，你真正健康醒过来，你才会过着健康快乐幸福的生活了，你对于事情的判断也才会比较正确的哦。所以我们这一段期间大家了解一点，这个就是我们每个人进行所有的心灵的大扫除，你能够清扫的你就好的打扫哦，把这些呢不是丢给别人，而是这些毒素垃圾呢，我们把它做成为酵素酵素嘛。哎，我有讲过那个怎么制作心灵酵素嘛，哎，那个很有用，哎，把垃圾做变废为宝，变废物为宝，所以你如敢如实面对自己，然后你打扫清理哈，打扫清理，然后把垃圾变废为宝，啊，把心灵的垃圾，我们透过做心灵酵素，然后转换成为正能量。
你的生命真的会焕然一新了。